这梅花台风昨天就远离台湾，但是台北市今天下午却突然刮起了6级强风，不仅把停在骑楼下的摩托车给吹倒了，而且还落下了惊人雨量。气象局说，这主要是因为西南气流再加上热对流影响，而一直到礼拜3之前，全台民众要到严防大雨，提醒民众外出要记得携带雨具。 台北市午后突然刮起狂风，下大雨，路树被吹得东倒西歪，一行的铁卷门也被狂风掀起，整排机车应声倒地，机车骑士也是连站都站不稳，最后只好放弃往室内逃命。突如其来的狂风暴雨，民众不禁要问：梅花台风不是走了吗？ 今天的午后，尤其是北部的阵雨，主要是由于西南气流再加上午后热对流的影响。那至于中南部地区呢，今天也是受到西南气流的影响，所以特别要注意，除了中南部地区之外，北部地区午后要特别防范大雨的情形。屏东地区有比较高的雨量，那中午过后的热对流的阵雨呢，在台北市也有达到60毫米以上的这种降雨。 午后雷阵雨伴随强风，让民众一度怀疑市区龙卷风又出现了。气象局澄清是最快速度每秒高达13.8米的6级强风，只是吹袭时间长达1-2分钟，民众才会有这样的错觉。未来几天都要提防午后雷阵雨的发生。 周日以及周一这2天是最为明显的。那周二以及周三呢，由于受到偏南风再加上西南风的吹拂的影响，所以在中南部地区还是会有短暂的阵雨。那北部地区还有东北部地区，则是午后下雨的形态为主。那在周四之后，由于太平洋高压会逐渐的增强，所以呢又恢复成一般夏季的天气形态。也就是说，到周3前，民众外出还是要多带雨具比较保险。民事新闻杨启明、卢志宏台报道。